润肺止咳汤，白菜干煲猪肺，效果和作用太大了，被咳嗽困扰了数天，喝了1碗汤竟然痊愈了，真的神奇。猪肺1支约500克左右，用流动水反复冲洗3次，用手挤压猪肺，这样可以冲洗干净杂质。只有不停灌水冲洗才能洗净猪肺，重复洗3次左右。菜干煲猪肺关键是清洗猪肺的步骤。洗干净后取出，切成小块。切成块后倒入1碗面粉，面粉可以把猪肺里面的杂质吸下来，这样就什么脏东西都没有了。继续用手抓捏均匀，搅匀后用清水冲洗干净，捞出沥干水分。热锅倒入猪肺翻炒，炒出水后舀出水倒掉。继续炒干水分，捞出，另起油锅，热锅下油，放入生姜3片，倒入猪肺炒至金黄色。菜干猪肺汤里含有大量的抗坏血酸，是活性很强的物质，能增加大脑中的氧含量，可以起到一定的提神醒脑的效果，还可以解除1天的疲劳。炒至这种状态即可，出锅装盘。白菜干100克，浸泡1小时左右，清洗干净，切成段。准备好汤锅，清洗干净，倒入猪肺，倒入菜干，蜜枣2个，陈皮1瓣，姜2片，加入4升水，开大火烧开后转小火煲90分钟。时间到了，加入少许盐调味。这款汤特别是对吸烟、熬夜、喉咙干哑、咽喉肿痛、肺虚咳嗽等症状有很好的食疗作用。菜干是白菜经晾晒，再蒸煮晒干而成，素以甜、软、干而闻名，汤水鲜美好喝。猪肺中含有蛋白质、脂肪、钙、磷、铁，具有良好的补虚功效，可用于体弱气血亏虚者，补充身体所需要的各种营养物质。菜干猪肺汤是一种非常美味的菜肴，有较高的营养价值和保健功效。